我真的是万万没有想到，早上起床会遇到这么变态的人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早上迷迷糊糊的在帐篷里睡得正香，却突然听到外面有人一直的在喊。我最讨厌睡觉的时候有人吵，所以露营一般都会选择在人少的地方。睡眼朦胧的，我就拉开了帐篷，发现外面站了一个人。怎么了？裤子，你不是在跟我开玩笑吧？这个怎么卖呀？你是在逗我玩吧？这个不能卖。这也真的是奇葩，卖给他，难道以后我就不穿了吗？婉拒之后，我也就没当回事，就准备躺下继续睡。刚躺下没一会儿，就听到外面有滴滴答答的声音。刚打开帐篷，就闻到外面有一股怪怪的味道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还发现帐篷旁边湿了一大滩子。这真的是啥人都有啊！大中午的遇到这种事情，我真的是睡意全无了，我得赶紧收拾东西离开这个地方。